随即盲盒抓摩友，帮他定格美好瞬间。兄弟，有车呢？你走呀？干啥去？去这吗？去哪里？去前面那。去前面溜。嗯。行，你先去。你们在这儿拍照吗？对，帮人拍照。用不用我帮你拍？不用了。我是一名拍摄博主，然后拍照很专业。你是谁了？我是谁不重要，就是我能给你。他就是那个，你是不是那个？不是我，不是我。你这会儿时间方便吗？我能给你的车拍一期视频吗？这，见面礼。行吧，好。能先采访你几个问题吗？你说。这台车是你人生中第几台车？第2台车了。那你骑的第1台车是啥车？是一个小踏板。踏板。那你为啥会选择防晒？只能说春风得戚吧。那你得势过没？没有，那倒没有。这台车你感觉它怎么样？挺舒服的，反正。舒服。这个动力挺舒服的。哦，我们今天拍小美与她的春风450 SR， 看她在路上跑起来能有多帅。兄弟们准备好了吗？来，请欣赏您的右后方。